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收看亚洲新闻，我是主播王荣生。那如果你想获得更多关于亚洲的时事新闻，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马上带您来关注今天的亚洲新闻。尼加拉瓜2度宣布与台湾断交。尼加拉瓜政府宣布与中华民国断绝外交关系，这是中美洲国家尼加拉瓜史上第2次与中华民国断交，2次相隔36年，而且决定都是由奥尔特加主政期间做成的。那新华社也发布消息，就指出，尼加拉瓜外交部当地9日下午发表声明，宣布与台湾断绝外交关系。声明就说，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尼加拉瓜自即日起断绝与台湾的外交关系，并停止与台湾的一切接触和官方联系。台湾外交部也立即发布声明稿，宣布尼加拉瓜共和国在台湾时间2021年12月10日决定片面终止与台湾外交关系。台湾政府自感痛心与遗憾，为维护国家主权及尊严，台湾决定自即日起终止与尼加拉瓜共和国的外交关系，全面停止双边合作及援助计划，撤离大使馆及技术团人员。那外交部就表示，台湾一向是尼加拉瓜忠实可靠的朋友，长期与尼国共同推动有益民生的合作，协助尼国国家的整体发展，成果与贡献有目共睹。奥尔特加总统政府罔顾台尼2国人民多年休戚与共的情谊，感到十分遗憾。外交部也强调，台湾身为国际社会的一份子，有权利与其他国家交流发展外交关系。台湾政府将继续推动踏实外交，以拓展国际生存空间，并致力维护区域的和平与稳定，争取应有的国际地位，维护国家利益与人民福祉。那自从台湾总统蔡英文上任以来，中共频频对台湾邦交国挖墙脚。那2016年12月，圣多美和普林西比断交；2017年6月，巴拿马断交；2018年5月，连续失去多米尼加与布吉纳法索，同年8月又丢掉萨尔瓦多，加上2019年9月，所罗门与基里巴斯2国，尼加拉瓜为第8个断交国，台湾目前仅剩14个邦交国。台湾中央社11月9日曾报道，尼加拉瓜强人奥尔特加8月5日当选总统。那这一位长期执政的尼加拉瓜总统批评他的对手是恐怖分子，这些反对派人士大多被关押或流亡海外。美国称这是一场造假选举，有7名原本参加总统大选的反对派人士自6月被拘禁至今的情况下，这位75岁强人早已笃定连续赢得第4个5年总统任期，这也是他第5度当选总统。欧洲联盟就批评尼加拉瓜7日举行有严重缺失大选，让奥尔特加5度当选，现在已经全然是独裁政权。美国总统拜登7日发表声明说，大选结果早在这场造假选举前已被操纵。那拜登在白宫有关尼加拉瓜造假选举的声明中说，尼加拉瓜总统奥尔特加和他的妻子副总统穆利优今天策划的是一场装模作样的选举，既不自由也不公平，而最确定的是不民主。声明并称2人以独裁者身份统治尼加拉瓜。换个焦点，中国互联网企业历经最猛烈裁员大风暴。那在政府反垄断大势及娱乐监管趋严之下，中国内地大型互联网公司裁员接踵而来。继腾讯、字节跳动、百度后，爱奇艺再被曝裁员2至4成，为公司成立以来最大规模裁员。那影业、游戏、文学、电商等几乎所有部门均涉及，内容、智能硬件等盈利部门也有指标。快手也传出将大幅裁员3成，部分业务线取消。那分析就认为，内地互联网公司正在经历近3年来最猛烈的裁员大风暴，互联网黄金时代已去。那爱奇艺本月初爆出开启史上规模最大一轮的裁员。中国经营报报道引述爱奇艺员工王家透露，大部分团队都是整个业务线全部走人的状态。按照这种比例，不止4成的人走，最终只需留下小部分人去做基础功能的维护。自2018年美国上市算起，爱奇艺总计亏损额已逾300亿元人民币。爱奇艺曾3次发债融资近27.5亿美元，随中概股在美国市场碰壁，那叠加疫情等影响，今年爱奇艺没有公布过发债计划。有消息就称，爱奇艺正寻找港股2次上市。那根据透露，爱奇艺此次裁员是为加快盈利、聚焦内容、技术、精细化成本管理，中层被裁居多，年龄较大、薪资较高员工也多在被裁之列。
而另一方面，快手近期也传出将大幅裁员30%，北上广深的商业化团队将在年底前完成转型，部分业务线被取消，剩余的业务线则在年底搬到杭州，员工被迫在搬家和离职之间做出选择。根据今年3季报数据，各大互联网公司业绩增长趋缓，京东净利润同比下滑逾90%，百度净亏损166亿元，阿里净利润同比下降超过30%。财经天下周刊引述一名腾讯员工说，今年7月，部门领导曾口头预警称，今年因业绩不好会裁人。那后来有一些小业务部门被裁员。同样是9月，字节跳动中国区 CEO 张楠明确要去肥增瘦，一名字节跳动员工就表示，身边一些同事开始主动找下家，一般裁年龄大的和在试用期内的，因为这2个最节省成本。另外有知情人士就透露，百度近期裁员主要涉及电商部门。一名水滴筹内部人员也表示，公司最近裁员主要涉及顾问团队及保险销售团队，水滴最多员工达到11000人，那现在人数在6000上下。有分析就指出今年以来曾经无限风光的互联网企业一改此前的高调作风，更多开始塑造不赚钱或者亏损的形象。年关前互联网公司裁员的动作，暗示过去以规模换增长的无序扩张时代宣告结束。马克龙说，外交抵制冬奥会收效不大。法国总统马克龙在一场记者会上，就法国是否与美国、澳大利亚、加拿大、英国等国家共同外交抵制北京冬季奥运会时表示，如果仅仅在外交层面对北京冬季奥运会进行抵制，而不在体育层面配套进行抵制，那么收效将很小且仅具有象征意义。那马克龙就宣布，需要明确的指出的是，要么就针对北京冬季奥运会进行全方位的抵制，不派运动员前往参加；要么我们就努力重新启动事情，进行这项工作，一如既往的在国际层面上采取有益的行动。马克龙就重申，与欧盟伙伴和国际奥委会一道，法国将在接下来几周的时间内做出决定。法新社进一步分析就认为，与其因维吾尔族遭遇而制裁北京冬奥会，马克龙似乎更加倾向因网球运动员彭帅一事与国际奥委会进行沟通。马克龙就表示，尤其是当我们看到前几周发生的事，他更希望与国际奥委会合作，来确保运动员保护章程的践行。法国希望帮助国际奥委会来与中国做这件事，以确保所有运动员都得到保护。但他追加到，他认为不应该把奥运会政治化，尤其是如果这种措施又小又仅具有象征意义。同一天，法国外交部长勒德里昂就重申，抵制北京冬季奥运会与否，法国将在欧洲层面做出决定。另一方面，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的发言人昨日也表示，国际奥委会邀请古特雷斯出席北京冬奥会的开幕礼，古特雷斯已经接受了邀请。接着我们把焦点转向印度政府让步，农民结束长达1年的扎营示威。那随着印度国会撤销3项引发争议的农业法，以及政府同意农民要求之后，印度农民组织决定结束在德里城外长达1年的扎营示威抗争。那北部社会局势相信很快回归稳定。中央社就报道，由40多个农民团体组成的联合农民阵线 SKM 周四发表声明说，由于抗争已经胜利，德里边界公路以及其他地点在示威阵线正式解散，但为农民争取权益的战斗会继续下去。那示威农民已经开始拆除搭建在主要公路旁的帐篷，农民表示将于11日撤离德里边界，各自返乡。印度总理莫迪上月19日在全国演说中宣布，政府将废除有关3项农业法。10天后，由莫迪领导的印度人民党 BJP 控制的印度国会通过法案，撤销这3项农业法。但示威者并未立即撤离，而是追加新的要求，包括撤回司法单位对示威农民的相关控告，为死于政府镇压行动的农民提供赔偿。未来起草相关法案前，应向与农民讨论，以及成立农产品保证收购价委员会等等。示威农民领袖查德胡尼在电视访问中就说，印度中央政府已经接受了这些条件。他指出，农民明年1月15日将再集会，检视政府是否兑现承诺，如果没有，将恢复抗争。分析人士就认为，行事作风向来强硬的莫迪政府之所以愿意撤销这3项农业法，是希望重新赢得农民的信任，尤其是许多邦将于明年举行议会选举。南韩扩防疫护照适用年龄。
南韩政府实施新冠防疫通行证制度，限制未接种疫苗者活动。明年2月适用对象将扩至12至18岁青少年。周四遭高三学生控诉违宪。18岁学生梁大林等申请人在宪法法院前召开记者会，宣布将就防疫通行证制度申请释宪，并计划控告总统文在寅、疾病管理厅长郑银静滥用职权。代理提出申请的韩半岛人权与统一律师协会，其所属律师表示，在疫苗效力及安全性仍受质疑的状况下，防疫通行证制度强制包括未成年者在内的一般民众接种疫苗，明显违宪。申请人就指出，除了餐厅、咖啡店之外，未接种者出入补习班、自习室等场所也受限。接着我们一起来关注泰国军队陷入性丑闻疑云，168人被要求集体自卫。近日泰国社交网络上都在热传一张照片，图中有许多疑似正在服役的军人坐在一起。图片上的文案为打飞机周自卫周，谁做完了就可以去洗澡，168人一起55555，引发了一场部队中性骚扰的话题。随后有网友就转发说道，这事是真的，但原贴纸被删了。如果要问哪个组织中性骚扰最多，非泰国部队莫属。女兵营这一块还相对轻松一些，可以在自卫或不洗澡中选择。网友就表示，当这些都算不了什么，还有比这更限制级的，比如被踹着男性私密处拉进草堂，一起自卫等等。网友表示自己当时刚好有轮岗，才能逃过一劫。评论区中有很多网友表示自己曾被这样对待过，因此也引发了一场尊严、生而为人应互相尊重的讨论。大部分人认为这就是性骚扰。针对以上事件，泰国国防部发言人空奇就表示，国防部绝不姑息此类事件，已经下令各部队调查事件真相。如果情况属实，将进行调查，并对犯罪者采取纪律处分，绝不让这种风气滋生，并坚称国防部没有对士兵进行性骚扰的政策，希望部队中没有发生这种如此不光彩的行为。如果出现这种情况，将由所属部队对其进行处分。新闻的最后，我们一起来关注泰国获选2021最佳工作城市之一。泰国总理府发言人塔纳公就透露，根据德国度假屋搜索引擎 Holido 公布的消息显示，曼谷被评为2021年最佳工作城市。进入榜单前10的城市排名顺序依次为泰国曼谷、印度新德里、葡萄牙里斯本、西班牙巴塞罗那、匈牙利布达佩斯、阿根廷布宜诺斯艾利斯、印度孟买、土耳其伊斯坦布尔、罗马尼亚布加勒斯特，而泰国普吉府和清迈府排名并列。消息中就指出，曼谷被认为是最适合工作城市的原因在生活消费方面，人人都可以负担得起。旅游方面，曼谷是一个适合旅游的目的地城市，有寺庙、宫殿、水上市场、购物中心等文化景点。好的，以上就是今天亚洲新闻的全部内容。我是王荣生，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一同一时间再会。